Hello，我是小罗。影片观看完，记得帮我按下订阅加开铃铛。您的鼓励与支持是更新影片的进步动力。那我们就直接来看片吧。Hello，我是摄影10年经验的小罗老师。今天我要来分享我之前参加摄影比赛经验。那它是一个神送的人像摄影比，它有分3个比赛的阶段。那第一次是采用投票制，很多的参赛者当中，然后去做一个就是筛选，然后去做晋级这样子。我自己本身我比较不太擅长，就是去号召，然后去做投票这样子。对，那第一关投票的一个筛选其实是非常的困难，但是我秉持着坚持。我心想说，我一定要晋级到第2关。那第2关它的那个难度，它就会慢慢的提升。但是对我来说，我只要碰到人像，就没有所谓的难度。第2关它会给你一个神送的相机，他们的主打的是希望说能够透过他们的相机，然后去拍出人像的瞬间。第2关我收到了他们的相机，然后去跑了一趟中南部，他们也告诉了地点、拍摄地点跟现场的人这样子。那我还上一堂摄影的分享的课这样。那在分享摄影课当中，其实我比较担心的是，我不太熟悉神送的这一台影的机型，因为我觉得说我自己本身已经很熟练、很驾轻就熟。所以说他们在那时候在上课的时候，我就在摸索神送的相机是怎么去操作，然后去拍摄这样子。他那边他有定了一整天赛程这样子。上完这堂课，然后我们就稍作休息，统一出发，然后到指定的拍摄地点。到了指定拍摄地点，他就开始进行测验。这个地点是在有点像公园这样子，有限时间，你要拿着你手中的神送的相机，然后在公园里迅速找出陌生人，然后完成你想要的拍摄。只要是拍人像就可以。那大家有看过我的教学，应该知道说，其实单人拍跟双人拍一定是双人拍比较简单。我用我擅长的引导的方式，然后找到了现场，在公园里，然后去野餐的一些野餐客，那他们也蛮配合的，然后就完成我几场比较精彩的一些人像拍摄。那有机会的话，我也会放到影片上面给大家看一下我那时候去参加比赛的时候，然后第2场拍摄的一个人像的状况这样子。那第2场拍摄其实还蛮好玩的，就是我运用他们现场的带的一些东西，然后去把它当成是道具，然后拍出人像氛围这样子。人像氛围我其实很有自信，那我在时间之内，在指定的地点，我就完成了拍摄。在最后结束的时候，我交第2次测验的一个照片，然后给他们去做个筛选，哪些拍的比较好的，然后放到那个粉丝团上面。那第2次测验我也顺利的过关，然后进阶到第3关。第3关是影像对焦。第3关他们请来了蛮知名的重型机车团队，然后就是由这个重型机车女团组，然后所带领的重型机车这样子。开头有个小关，那一个动态是就是你要用你的神送，然后去录影，然后把重型女机车的那个感觉把它拍进去，甚至把它录影进去这样子。那第二小关就比较简单，就是所有的重型女机车就是都是定点的给我们这些参赛者，然后去做拍照这样子。在拍完之后，适时的在他的这个照片里，然后去做个抽摄的动作。第2场拍摄到最后一场，第3场拍摄，原本的海选，然后到8人，然后甚至到3人，我也蛮顺利晋级到前3人的名次。那真的很开心，就是能够参加神送的人像摄影比赛。
那也让我就是在摄影方面就是又再次的突破跟精进这样子。那最后1、2、3场完结束了之后，平溪与排田灯，我觉得平溪蛮漂亮，大家可以有机会的话可以去平溪走一走。这个摄影比赛是我那个时候我3场拍摄完下来之后，其实我人是中暑的，因为是非常非常的热。我心里面我是开心的，因为我只是想说，借由这次比赛，我也可以证明给他看我的摄影方面的能力。喜欢小卢的分享，欢迎在影片右下方帮我按下订阅，然后在订阅旁边帮我开启一个实心的小铃铛，这样才不会错过每期更新哦。喜欢我今天的分享吗？还是老话一句，观看订阅不用钱哦，记得哦。